我怀疑睡在我身边的客户是个男的，因为他一晚上不光磨牙、打呼噜、放屁，关键是他睡觉的时候他还不穿睡衣。不是，一个女生的腿毛怎么能跟针扎一样硬挺？为了能睡个好觉，我就从洗漱包里拿了瓶身体乳，然后摸黑给客户涂上来减少摩擦力。可第二天睡醒的时候，我好热。昨晚摸黑给客户涂的是脱毛膏。我跟客户说这样更有女人味儿，是吗？这么用你化妆品化个妆，我还没脱考呢。我用你洗面奶，用就行。我洗完了，早上给我。好。找了。先配不？我妈花8000给我买了个失眠治疗仪，但我戴上之后能徒手给手机充电。虽然它一眼符合老年智商税的所有标签，但自从我用了它以后，确实一觉到天亮，而且醒来完全不记得自己是怎么睡着的。用了一段时间之后，我发现它的副作用太大，我的皮肤越来越干，头发也开始发黄了。于是我得出一个结论：它漏电。妈，这玩意漏电？不可能！他说这玩意连个电线都没有，不可能有电。还拿我爸做了个实验。哎，这个东西吧，它这么快？管事吧？我爸这一觉睡了2天，醒来的副作用跟我是一样的。于是我给商家打出来电话，可他说这是不可能的，因为他们的产品是保密专利，无需插电，但期间不满意可以退回。我正准备把它退回去的时候，我爸坚持非要把它留下来。你退它干嘛？说好久没有睡过这么踏实的觉了，直到第8天，我爸说昨晚没睡好，让我再打电话问问客服啥情况。当我接过来准备找电话的时候，里面掉出来2充电宝。我再也不用频繁洗澡了。我一到春天就开始随机掉落皮肤碎片，到中晚拿下衣服都能沾上一大片。闺蜜说他们老家有个偏方给我寄过来，说洗澡的时候涂上很管用。快递刚到我就用上了，按她说的掺水和稀泥涂满全身，然后儿啊，我那个泡脚粉是不是你给我签收了？啊，没事你就用就行，你看这姜花椒啥的特别好。这口型放古代，我绝对是犯了死罪。关键它结块它冲不下去，我眼睁睁的看着水没过了我的脚面，然后我下去就来敲门。那我姑娘泡个脚打到她下水道。邻居看我这样也不再追究了，让我先去他家洗干净。他说一定要用他的威露士佛手柑精油沐浴露，椰油萃取，天然表活，温和不刺激，很适合我这种干敏皮。3种保湿能够滋润皮肤，再也不会有雪花飘落。还有水杨酸能控油，抚平手臂上的小疙瘩。关键治愈清新的柑橘木质香，能把我身上的姜味去除。我洗完啦。通电了。你说肚子里边有什么6斤粪。太好了，便秘程度堪比怀孕3个月的00后破棚了。主管发现大家的年后复工综合症非常严重，让我们近期去体检。可人家说女生分婚前和婚后，我问他有啥区别？婚后更贵啊。腰疼吧？疼。几个月了1星期。还有个彩超过来理解啊。什么？啥时候的事儿啊？第一次体检，跟我从花季少女干成了宝妈。我刚想解释清楚，我只不过是过年多吃了一点，可人事给到的孕假诱惑，我实在是扛不住。哎呦，腰痛！给你安排了西号 C300人体工学椅，多米诺圆弧大摇，靠动态滑动撑腰，任意坐姿度控腰6地仿生关节扶手，任意角度调节，不管是打字还是玩手机，各种场景都能始终为你撑脱双臂。谢谢主管。这不都是为了孩子吗？为了这待遇，我又强忍了2周，可我这肚子实在是憋不住了，因为他们都说这2天公司很臭，我只能赶在下次体检前跟公司摊牌了。耍你啊，老板！情人节我彻底社死在垃圾桶里了。1年1度的情人节垃圾桶捡宝大赛，去年去晚了就淘了几十蔫的花和礼品袋，今年我等不到第2天衣服，我打算提前1晚。到了半夜，我是实在忍不住，可闺蜜说这边酒店很多，去年就在这捡了2钻戒，于是我就硬是扛了1晚，直到第2天一大早，垃圾桶盖被人掀开，我满怀期待。
然大叔就不会放过得痔疮的女孩子。我只搜索了职场人得痔疮怎么办，要不无论是直播还是短视频，都开始给我推荐各种妙妙工具。直到一个电商主播在几百号人面前，欢迎咱们大网红苏某不失忆来到咱们直播间啊！我为了颜面，不得不下单这个得痔如厕神器。不得不说，这个很起眼的妙妙工具确实能够缓解有罪青年的如厕难题。可我后悔不该把它带到公司。这啥呀？这是救命！我总不能说这是下水道疏通神器吧？我看了眼旁边的咖啡杯，我说电动搅拌棒。啊！好了，这将是我2025年撒过最后悔的一句话。除了面对要链接的同事不敢给出他的链接，还有那些艺人同事抢走。你赶紧给你拿回来啊！哎，我先洗干净。谢啊！直到全公司都用过没了热度之后，还有用的吗？我才敢再带去厕所，实现它存在的意义。可吃完午饭发现它不见了，可全公司都已经用过了呀。干啥呀？人倒霉的时候千万别去游乐场。我在大摆锤底下排队的时候，突然下起了一阵雨。我当时想着雨停的也太快了，结果又一阵大的给我裙子弄湿了。不过游乐场是考虑周到的，可以免费自取裤子。我抓紧跑到了厕所，把裙子扔了，给裤子换上。可我出来的时候，一个大姐给我拦住，让我把裤子脱了。她说她儿子裤子买大了，玩大摆锤的时候甩飞了。我说那你也不能薅我的吧，那有免费自取的。可大姐没一会儿又回来了，说我看错了，人那是自取袋子。她说完又要薅我裤子，说刚才她儿子玩大摆锤的时候吓尿了，现在还光着屁股在厕所躲着呢。他让我别喊，说孩子小要面子。可裙子我已经换下来扔垃圾桶了，这裤子我必须穿着。等我回家的时候我会寄给他的。可我到门口打车的时候又遇到了那个大姐，旁边站着她的儿子，穿着我扔掉的裙子。我想知道他儿子到底要不要面子。那天我在路边拍摄的时候，突然有个人过来说想邀请我当模特。我说我200万粉丝的网红，这点小活我出20万，非常乐意的。我去面试的时候，他说我的颜值非常过关，就是个儿还差那么一点。于是为了20万，为了我的模特梦，我开始每天跳高拉伸。一段时间后，172的我终于呼吸到了175的空气。最终面试通过，一份合同摆在了我面前，押金1万，工作满1个月立刻就给20万。接着经纪人就带我去了商场，我说我懂，当模特肯定得置办一身大牌。他说不是，说我在这儿上班。合同里也没显示橱窗模特。换个姿势。身为每年社死在济南1万次的短视频博主，外地客户来济南，老板让我当导游。这哪儿啊？济南第一站恒隆到了，西边趵突泉，北边大明湖，南边黑虎泉，到这儿是我家。咱先去厕所。来济南不上一趟恒隆厕所，你等于白来。这可是全程必蹲榜榜1。客户往楼顶的川妈一站，全济南的景点看了一半，但扭头就要在这里用餐，可老板就给我2块把子肉的预算。我请。那行。我一时没忍住吃了2人的套餐。我接着领客户去了另一家餐馆。客户应该也有自己的预算，一口不吃光在那看，出去付钱才明白。你好，先生，我们是自助。自助？我一口没吃啊！吃完干啥呀？接待客户有时候就是这么简单。带客户去哪儿了？恒隆厕所。吃完饭呢？恒隆厕所。那客户今天晚上住恒隆厕所。没事，济南这儿超好逛，推荐大家都来逛逛啊。女生还有比来姨妈更痛苦的事儿吗？有，2月没来，我都怀疑我是不是发烧了呀。我跟同事去拜访客户的路上，他说从网上刷到过一个不花钱的姨妈催更方法，就是去做夏天暴晒的石墩子。说完我俩刚好到客户楼下，反正等着也是等着，我就坐下尝试了一下，瞬间鸡皮疙瘩就起来了。我忍了一会儿，感觉屁股好像化了。客户下来接我们的时候，跟同事握完手就冲我来了。我刚想起身，接着就坐下了。不是屁股滑，是我2月没来的姨妈。咱楼上有雪糕，咱上去聊呗。这不想聊，那先聊。同事一下就懂了，接着把包里的小妮卫生护理旅行装塞给了我，说出差应急就靠它。卫生巾是加长款，量大也不怕。怕啥呀？没啥，您先上去。
6片卫生巾加1条安睡裤，一整天的安全感都拉满了。轻薄透气，还可以重新密封，干净卫生，还有1后级认证，敏敏机也不怕。这以后就得放包里备着。有了开门红的好兆头，项目也顺利拿下。可客户送我们下楼的时候，门口被一群人围了起来。我好奇过去一看，我刚才做的10吨子被拉上警戒线了。我觉得是个美女的话，多少都会有点洁癖，比如残留别人余温的马桶，我是不会做的。但是要赌一下蹲马桶的定力，我没定住。闺蜜为了救我，把马桶都拆了。大夫也非常好奇，什么样的人上厕所能把脚腕子上全？然后那几天我只能坐轮椅，也解答了我一直好奇坐轮椅怎么上厕所的问题。大夫说我不能一直在家待着，不利于病情的恢复。于是我的闺蜜在3伏天的中午头，给我推到了湖边看人钓鱼。因为太阳底下太晒了，看不清手机。闺蜜怕我无聊尴尬，就跟旁边钓鱼的大爷借了根杆，说如果有人问你在这干啥，你就说在钓鱼。你干啥去？回家吹空调去。旁边大爷看我在那一动不动，夸我好有定力，说我肯定能上鱼。我连个鱼饵都没挂，我上哪蚊子的鱼啊？我但凡脚能。哎呦我天！晚上回家我俩吃鱼的时候，我说我脚好了，你赶紧回家吧，明天开始我也不用坐轮椅了。可我吃完上厕所的时候，他马桶没粘起来。把我轮椅拿来！哎呀妈，你玩哪儿的抖呀？我轮椅拿来。我想问一下，打车费绕路800多块钱，我现在跳车行不行？师傅，你是不是绕路了呀？你咋知道？我在车外面看我妈3回了。我下车就决定，今天必须打车去提一辆属于自己的车。平台私信接单。是你俩的车不？到了 4S 店，我是憋了一肚子气。这荣威 D5X DMH， 它超混专用 1.5T 超电动力双电机，6.9秒的强动力，现在刚上市，只要10.98万起。冲着它的性价比，我决定力提。可回去的路上，我就遇到了大惊喜。黑车司机爆胎停在了原地，可我没想到他居然在赔3万和去医院之间，我果断选择了后者。开车技术行不行啊你？放心，我新提的荣威 D5X DMH 是 L2 智能驾驶辅助，高强度钢拢式车身，电池还有360度防护。如果撞你，我一点没问题。去医院怎么上了高速了啊？去医院我怕治不好，今天就让他坐我的匀速智能座舱，舒适优雅的给他扔在服务区。我咋回去啊？你打车。哎，别，我服了。果然低血糖发作才是最大的社死现场。昨天在商场试衣服，低头系了个鞋带，我一起身，我的求生欲告诉我，除了保住面子，还得摄入点糖分才行。看着柜台有盘糖，我爬过去端起来就啐进去。哎，这不能吃啊！我说多少钱我给你，我实在是这张脑玩儿。我刚跑了没2步，感觉腿软又要晕过去。恍惚中确定一男的手里拿着珍宝珠的酸条，我耗尽最后一次力气抓住他的手臂。给你，都给你，别死这儿啊！我当时就被裹满酸粉的酸条刺激到了，像是好几种水果的酸甜炸在了嘴巴里，当时就来了个原地起立。经历这次我也长了教训，以后出门得随身带点甜品。于是我就把5颜6色的珍宝珠做成了时尚单品，经典款的酸条放在发卡，脖子上直接缠上一粒。珍宝珠酸条本的多巴胺穿搭，造型随意，还挺有嚼劲。现在这些贴小广告了，不要太离谱。我花了2小时给他铲了顶之后，也给自己贴了个广告。但我第2天出门上班的时候，回去我特意查了监控，发现这帮人是专挑晚上活动。于是我打算凌晨躲在电梯间会会他的套路。抓你了，你个贴广告的！保安没收了我的小广告，让我去物业说清楚。我说我现在就能给你说清楚。对不起，露。我看着保安还给我的小广告，突然有了思路。这大半夜的工作，其实大家也挺不容易的。于是我就给小广告上的房屋中介报了健身房的游泳，给卖保险的预约了急房出租，给探索公司约了下水道疏通。我上班了有什么用啊？你健身房出不出租啊？你健身还……
人没事千万不要吃墨鱼，尤其是在相亲的时候。00后相亲追求就是一性价比。你是什么不是驴不？既然互相看不上，那就花最少的钱，讲最少的话，干最大的尬。我当时捂着嘴就往外跑，他也是很关心的追了过来。我没事。哎，总算是的进不去了，饮料还没喝呢。我说饮料我请了，让他帮我买瓶冰可乐漱漱口。结果，他应该是怕我拿可乐砸死他，说要开车送我回去。不占你便宜，车费多少？我这台00智能电混双擎，100公里才4个油左右，你算算才多少钱？马上再来。 No， 我是觉得你喜欢追求性价比的人，不然咱去吃58自助餐都会那么开心。开心吗？这台00不到10万就能拿下，搭载了丰田第5代智能电混双擎系统，无续航里程、交易油耗还低，你家离这10公里，送你回去才3块3。丰田汽车品质高又耐用，运动外观又能彰显我的品味，这就是我和你一样追求性价比的证明。我去 4S 店提一辆行吧24款00185T 刚上市了，试驾我陪你啊。一码归一码，该转还得转。不用，要转就把你转进我心里。过年包饺子的时候千万不要放硬币了。过年回家的时候，我想给爸妈包顿饺子，我觉得这可以多放点硬币，让大家吃到的时候都开心一下。可没想到第一次包饺子没经验，馅儿准备少了。我突然想起来，我妈在阳台上种了几颗韭菜，我就给她割了凑馅儿了。饺子来啦！尝尝。他妈胃口不好，不想吃。爸消化不好，吃不了那么多。我这个大孝子早就考虑到了，一想到平时爸妈干活这么累，也不好好吃饭。哎，不对，怪我了呗。那就尝尝。尝尝呗。这饺子吃的，爸妈都赶上进食呢。可没一会儿，我们全家就开始跑。我怀疑是不是钢镚没刷干净，金属中毒了。可去医院做完检查之后，人大夫说就不是钢镚的事。但第一次见有人拿水仙包饺子。水仙？我说大夫是不是搞错了？我包的是韭菜馅的，水仙我家压根就没有啊。咋没有呢？我搁阳台上种着呢。哎，咋进饺子里的呀？我终于找到比野生菌更狠的东西。我家没了。昨天闺蜜要去参加一个新年 cosplay，嫌自己的嘴唇画的不够黑。你 cos 的啥呀？放完的炮上啊。我看着她家有块黑粉就给涂上了，可我涂完的时候才发现这是浓缩脂粉。哎。这比吃蘑菇的效果来得更快。我恍惚中看见闺蜜钻进冰箱上完厕所，然后费劲过来给自己加热，而我摸着桌子来了个托马斯动作。可当蘑菇的劲下去之后才知道，这不是假的。这冰箱又漏水了，这不是水。闺蜜说趁这波操作参加美的年货节，已经花钱把家里的冰箱换了，正好买的美的 M60机皇冰箱到，双系统加 PS 器加全景健康科技，还能自动制冰。这嵌入式冰箱美观又实用，而且齐平墙面，轻松开门。倒霉的事也就随着旧冰箱粉碎了。可刚换完冰箱，他妈回来了，小孩子把咱弄。我们公司安了一台不用冲水的马桶。前2年老板的富哥们说房车翻新，给他送了台高科技，让我安到公司厕所，说这玩意儿能省不少水费。焚烧式马桶。结果刚投入使用了2分钟，厕所就传出来里边干嘛呢？考古的。同事反馈说，这东西一定要完事扣紧了再开火，但凡是开着放个屁，火就从坑里喷出来了。老板给富哥们打电话，问这东西到底怎么用，人说用之前必须得铺一层结实的润滑纸。知道正确的法子后，厕所门口又排上小队了。结果这次还没半天，同事着急忙慌的说马桶用不了了，那地瓜干都冒尖儿了。老板又给那哥们打电话，人家问我们有没有用焚烧马桶专用的。不会火纸。咱用啥纸啊？烘烤锡箔纸。挂了。
哎呀，怎么个就是厕所说的话那个臭了臭。